视察工作。男人是公司的一名客服专员，和往常一样，其他同事早已下班，只有他还在办公室里加班处理工作。然而，接下来发生的事却让他一辈子都不想再加班了。就在他低头专心处理手头的工作时，突然，他桌子旁的一把椅子悄然转动了起来，仿佛有一只无形的手轻轻推动了一下。那椅子缓缓旋转，空荡荡的，看不见任何人影。男人愣住了，心跳加速，心想是不是领导不放心，灵魂来视察工作？奇异天象。男人在某次外出游玩时，偶然拍摄到了一幅奇异的天空景象。Cok apa itu cok? Cok apa itu? Hei, itu cok. Apa itu coy? Malaikat ke cok? Cir lah. Dah. Apa itu coy? Apa itu coy？在云层的间隙中，一个黑色剪影站立在云端之上。这个剪影的形状异常清晰，却又难以辨认。这个奇特的现象迅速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大家纷纷猜测这究竟是什么。有些人认为它可能是一种光影的错觉，或许是云层和阳光交错造成的自然景象，而另一些人则提出它可能是某种外星现象。甚至有传言说，这可能是未知的神秘存在在天空中留下的痕迹。惊悚遭遇：几位年轻人正在参加一场越野活动，一辆车不慎陷入了泥潭，无法脱困。车轮转动着，发出吱嘎声，但任凭他们如何尝试，车始终无法脱离困境。紧急情况下，消防员迅速赶到现场展开救援。大家都专注于营救行动，丝毫没有察觉到旁边的不寻常。镜头捕捉到一个诡异的影像，一个模糊的身影出现在车前，那是一位穿着长裙的女人，静静地站在那里。令人不寒而栗的是，这位神秘的女性身影只站了一会儿，突然间就像消失在空气中一样，毫无踪迹。诊所，两名护士在一家私人诊所上班。一天临近下班时，诊室内的灯光突然开始变得异常不稳定。Wes. Kanan bersama ini tuh, terus amit-amit. Katanya ayo ambil aku, ayo ambil aku. Apaan? Han, iki kaget-kaget yuk. Ini apaan? Apa? Kenapa nih?
Han. Aku mau mak sekilap enggak. Aku merinding guys。灯光频繁闪烁，忽明忽暗，像是有某种无形的力量在干扰他们。小护士被这突如其来的现象吓得不轻，大多数人都认为这只是开关出了问题，可能是电路故障所致。然而，小护士表示她已经检查过开关，确保一切正常。他们怀疑这背后可能藏着一些无法用科学解释的超自然现象。果不其然，这种灵异事件并不只发生在诊所内。2名小护士下班回到家中，家里也发生了令他们不安的事情。Yuk, Besti kita pulang. Kita matikan ya, harus dimatikan karena nggak ada yang stay di sini. Oke, ini kemarin ada yang request apa? Ada yang coba lampunya dimatikan. Kita matikan ya. Nih. Set. Oh iya, bapak kan Korene ya. Orang apa putih. Mak nyalake. Nah, ini udah kita matikan lampunya kita matikan semua ya. 你们听到了吗？屋内响起了刺耳的笑声。Oh iya, bapak kan Korene ya. Orang apa putih. 那笑声仿佛来自深处的地狱，难道是2个小护士把诊所内不干净的东西带回了家？人吓人！男人和他的朋友骑车沿着回家的路行驶，摩托车穿行在一条幽暗的小路上，周围的环境愈加寂静。直到他们走到一处破旧的建筑旁时，一道黑色的身影猛地出现在眼前。一道黑影从建筑物的阴影中走出，目光空洞，面容扭曲。他们能清楚看到那个人影的瞳孔如同黑洞般放大，满脸狰狞的笑容透露出一种极端的恶意，仿佛下一刻就要把他们吞噬进去。这个人影的出现令人难以解释，可能是某个喜欢捉弄人的路人的恶作剧。不过人吓人往往比鬼更让人感到恐惧。一只手。卡兹是一位热爱广场舞的领队，平时闲暇时光，他总是拿着音响，带领广场上的人们一起载歌载舞。然而，今天的情况似乎与往常有所不同。镜头中，卡兹一如既往的充满精力。然而，在画面最开始，镜头中出现了一只苍白的手，他轻轻地搭在了卡兹的肩膀上。奇怪的是，卡兹似乎丝毫没有察觉到这只手的存在。卡兹本人对此并未做出过多回应，似乎对这一事件并不感到惊讶。逃跑。在一家公司的仓库里，几名员工正在忙碌的工作。突然，摄像头捕捉到了他们的反应。他们似乎看见了令他们极度恐慌的东西，瞬间吓得四散奔逃。由于监控画面有限，我们无法得知他们究竟看到了什么，只能看到他们慌乱的逃离。最后一名女士那种想跑的冲动，却又被恐惧压制住了的感觉，真的让我深刻体会到了吓得腿软到底是什么样的。矿村探险。一名来自日本的探险博主，这一期来到了一个被神秘传说笼罩的老矿村。这个矿村在1985年曾发生过一起震惊全国的矿井爆炸事故，导致62名矿工丧生。至今未解的谜团和未曾平息的怨气似乎仍然徘徊在这个地方。でこれ
駅ですね。当時のこれが駅でホームだったんですね。あ、開いてる。本当に開いてますね。あ、古い車両となってますが、これ扉閉めますね。博主首先来到了当年拉煤的旧火车车厢，他将摄像机固定在一个角落，准备捕捉任何可能出现的灵异现象。他全神贯注地注视着屏幕，等待着奇怪的事情发生。何この音。歩く音。车厢深处传来了一阵类似脚步声的声音，声音越来越近，仿佛有人正一步步朝他走来。由于气氛越来越紧张，博主决定不再继续停留，匆忙离开了车厢。然而回到家后，在剪辑视频时，他却发现了一个令他毛骨悚然的细节。戻って定点カメラだけ一応ね検証という形でやってみようと思います。じゃあ定点カメラの方で検証しますが、まあそういうスポットではないということで、何かが映るようなものはないのではないかと思います。なんか音するな。いや、定点をセットしたいと思います。镜头捕捉到了一条苍白的腿出现在车厢座位的下方，腿部的皮肤呈现出一种不自然的苍白，仿佛那不是一具活人之腿。让他更加惊恐的是，他完全没有注意到这一幕的发生。奇妙光影。这段视频是一位网友在老家监控录像中意外捕捉到的灵异现象。画面中，一道白色的光影突然从天而降，光影的运动非常不规律，时而停顿，时而快速闪烁，仿佛在无目的地游走。光影的形态不断发生变化，变幻得让人难以辨认。随着时间的推移，这道光影逐渐开始消散。
最终消失在空气中。消失的桥。一位妈妈正在用手机记录女儿玩耍的时光，小女孩正在玩门口圣诞树下装饰用的小球。令人感到奇怪的事情发生了。小球在女孩的手中一瞬间竟像是遭遇了矩阵故障，突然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小女孩的表情瞬间变得困惑，她转头四处寻找，在思考着球到底去了哪里。这一幕发生得如此迅速且无法解释，仿佛某种超自然的力量在背后操作。恐怖片幕后。大卫是一名导演助理，最近他参与了一部即将上映的恐怖片。他本应该习惯于这些怪异的场景和假象，但今天发生的事情却让他彻底感到不安。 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guys something freaky that happened. As you guys might know, I was involved in an upcoming horror film called 2359 The Haunting Hour, and my hand is shaking. So I was one of the assistant directors, and this is one of the editors, Candy, and she told me that she saw something on the footage and she wanted me to check. And so let me show you guys. So this was an abandoned warehouse in Pasir Panjang that we shot, and everything there is made up like it's a setup, because it was totally empty and it was very dark, like there wasn't any lights or anything. And so this is an actress playing the ghost, and like that guardhouse there is fake. So if you look closely, it's kind of like this. It looks like there's someone behind there. And at first, like, we thought that maybe, reflection or something, right? But then we took 2 takes because it's a GoPro shot, so we just shot using a remote. And the next take, which was shot continuously, doesn't have anything. Look, it's empty. Nothing is there, right? So here, there's something, and there's nothing here. So I don't know what to think. I'm having goosebumps. Like 镜头里，女演员正站在阴暗的角落，扮演一个孤独的鬼魂角色。然而在镜头外却多出一个可怕的女人身影，这到底是什么？是不是她的错觉？大卫也不知道该如何理解这一切，心中充满了混乱和恐惧。他从来没有想过恐怖片的场景会变成如此让人心悸的现实。半人半兽。一位农场主分享了关于一种神秘生物的惊悚传说，它是一个半人半兽的怪物。这种生物一直藏匿于远离人类视线的阴暗角落，直到最近，终于被安装在农场周围的跟踪摄像机捕捉到了它的身影。这个生物拥有粗壮的大腿，仿佛能轻松支撑它的身体。它的背后拖着一条长长的尾巴，像是某种大型兽类的特征。它的耳朵尖而锋利，似乎具备极其敏锐的听觉，而它那张面目模糊的脸庞却散发出一种诱人气息。